开心哦。我选你啦。好，因为王美料理嘛。是啊，对对对对。啊，那其实我们现在做它好吃的就是在这个酱料。嗯。那酱料部分其实要先把熬一下。哦。哦，那虽然我们今天用的就是我们市售都买得到这种的咖喱块。是。哦，那其实你还是需要把一些味道把它熬进去。是。哦，那我们今天用到4克的咖喱块，大约也是抓差不多500cc 左右的水。所以这个蛋包饭最重要，其实很那个酱汁。其实蛋包它为什么会成为王美照的原因，就是第一个它那个流心蛋那个流下来的那种感觉。那咖喱块我会比较建议先把它，哦，切小块，稍微把它切一下。嗯嗯，那你不是花时间吗？对，你不把它切一下，把它放进来。那准备了一些就是马铃薯，熟的马铃薯跟红萝卜。饭的部分我们今天做了一些巧思，因为有时候你知道挖进来那个饭里面它会有一些料头。哦，我们今天做牛肉口味的，是哦，就牛肉口味的一个炒饭。这个你在家里其实这个内馅的部分，你就可以按照你自己家人的喜好，嗯，肉先放进来。对，不吃牛的妈妈们，你可以改成猪肉、猪脚肉，是，或者另外一个也不错，就是你买那个去骨的鸡腿肉，去骨的鸡腿肉要带皮，嗯，把它切细细，嗯，然后再把它放进来。你还是要那个油脂的和一个口感。对，那你就不需要再加油进来。哦，哦。那像你说，你今天的主角是这个流心蛋包饭。对。通常蛋要怎么挑选？它有办法去分辨什么新鲜？蛋很重要哎，不要弄到不新鲜的蛋。第一个蛋的挑选其实很重要，原因就是可能现在的市售的蛋，你可以选择，比如像土鸡蛋，蛋黄就是颜色比较深。嗯，你的流心蛋出来的颜色也会比较深哦，可是它相对的有时候价格也比较贵一点。哦，那我们现在一般买的蛋，其实你在挑选的过程，尽量你就是买回来蛋，你用另外一个碗去把它打出来，嗯，安全了你再来使用。怎么说？因为我们今天用的蛋，怎么说就是你的蛋黄它不会是散的，它蛋黄部分是挺拔的，哦，颜色是好看的。那如果从外观呢？外观，外观的话，其实像这样子，这3克，对不对？对。这颗你就要注意了，有没有看到？它好像比较好，这颗你看它的对，有斑点，就表示说这边的壳的部分可能它的那个组织没那么好。嗯嗯。它没有像这边这么硬，你看这个很硬。是。你看拿2颗起来，你看视觉就差很多。嗯。有没有？嗯。哦，这个就品质就比较好一点点。是。好，那这个你就要注意一下它的质感。那在这边我要额外的请教一下怡理啊，我们常常看到很多杂货店或者市场，那蛋的价格不一样，白的比较便宜一点，那红色比较贵一点，然后深红色很小颗的，他说棒刷头给人棒山土鸡蛋更贵，那营养价值有差别吗？好，我先讲一下不同品种的蛋啊，事实上它的营养价值其实是差不多，但为什么有些比较贵？那有些妈妈买回来打出来，她会发现那个蛋黄特别的黄，她会觉得我花这个钱是值得的，因为取决在养鸡的过程里面，事实上它会喂它一些比较像红萝卜啦，或是玉米啊这些，让它吃进去之后，蛋本身的叶黄素还有贝塔胡萝卜素很多，像我们吃太多的芒果，是不是也会变黄？对，那蛋。如果吃了太多这种含叶黄素、贝塔胡萝卜素的饲料，那它生出来的这个鸡生出来的这个蛋呢，就会蛋黄的部分就会特别的黄、特别的亮，那就是它的营养价值就多了这个叶黄素的部分。那如果你觉得你不需要，因为叶黄素其实我们可以从胡萝卜或者是从其他的食材里面去摄取，那你就买一般的鸡蛋其实也 OK。那你说蛋白质有没有差别？蛋白质几乎没什么差别，就是小颗的、红色的，或是说各种品种的，其实它蛋白质的量都差不多。但是插在有可能是在叶黄素上面。对，像你刚刚加了洋葱下去一起，加了洋葱下去进来炒，然后包括蒜末也把它加进来，好，就基本的香味把它打出来。哦，那再来你葱花不要都全部都是后面加，前面牺牲一点在里面。嗯，哦，它会帮你立大功。好，那这个咖喱酱的部分已经融化了，对不对？哦，它还不够粘稠，所以我要加一些熟的马铃薯。哦，让它熟了马铃薯的淀粉质，让它化一些在里面，你就不需要再勾芡，不用特别去碾碎它哈。对，不需要，你就把它剥开就好。剥开好，因为熟的它在泡的过程，它的淀粉质会慢慢出来。再次跟大家报告，这是已经煮熟的马铃薯切块，已经煮熟了，不是切生的进去啊。你如果要生的进去，你就水分就要多一点，把它熬成那个微到那个马铃薯熟，淀粉质跑出来之后，你再放咖喱块。就要反过来放。好，现在我就把火转到最小。好，现在的白饭就把它放主角酱上来了。这个需要用隔夜饭吗？其实都可以，都可以。因为很多人讲说，其实隔夜饭会比较 Q。那
现煮的热饭其实会比较好炒，因为它里面有含一些水分，所以一半就开。对，隔夜饭冰过之后，它相对在营养价值上有一个好处，是就是冰过之后它会产生抗性淀粉，所以它的热量可以打个七八折左右。哦，对，所以如果要减肥的人，我们会建议说，哎，你的饭可以放到冷藏，然后隔了一个晚上之后，它的饭就比较不好，就是它热量比较不好吸收。是，对，所以其实我觉得如果要减肥人可以用隔夜饭。今天讲到吃蛋，年轻人今天听到蛋的料理很开心，他对蛋有种特别莫名的爱好。你最喜欢吃蛋的什么小吃或者料理？其实我觉得我走传统路线，我觉得菜包能就是我的最爱。哦，哎，熊猫家呀。对，就加上那种阿嬷的菜包，然后炒出来就有蛋香跟那种菜包的香味，哇，光是这样就可以配好多饭了。你呢？我吃到那个，但是我现在也很少吃到，因为啊，是过去曾经有过一些禽流感，现在已经它很少在卖，就是蛋蜜汁。哦，可能我年纪比较大一点，知道吗？听偶的感觉就是吴秉承跟刘依霖应该。我有听过啊，但是你没见过啊。蛋蜜汁怎么做的呢？就是它的，不是，我真的不知道。不是你刚才在后台跟我讲说你也都听。我们今天怎么一到台上都每个都像骗子一样嘞？没有，我只是帮那个很多观众一定没有喝过，我请他问一下。我不是卖蛋蜜汁的，我记得他有生鸡蛋，但是因为生鸡蛋关系，那有的人会放可尔必斯蜂蜜，那有的人会去放牛奶。那牛奶我记得都会放，因为要有那种柔顺的那个口感在那边。那夏天就打一杯出来喝，颜色很漂亮。有的还会放橙汁，有橙汁它就会有那个橘色的感觉。那个大概就是哇。岁月真的好无情，大概是30年前我喝的，我现在50岁。你好清楚，感觉你以前有开过冰果室。因为我以为很喜欢去冰果室，很喜欢喝饮料，因为年轻嘛。他都带女生去约会啊。对。可是说真的，这样吃生蛋真的对身体营养有比较好吗？比较好吸收吗？我是站在我一个这个消费者立场，年轻嘛，觉得喝那个就是觉得很好喝，但是也没有想过为什么会有。蛋蜜汁为什么要去喝？我曾经看过一个电影，就是有一个猛男在那练完以后呢，就咔打了一个蛋，打两颗蛋，然后咕噜咕噜咕噜把它吞下去。是有这么练法吗？对。对，但是我跟大家讲，刚刚五哥形容的蛋蜜汁我是不太清楚啦，不过应该还是好味。你们不太清楚，就是生蛋。你们三个都不清楚，对。但是听他的形容就是整颗的生蛋。对。我跟大家讲一件事情，因为大家可能提到生蛋就考虑到所谓禽流感这些问题，但更严重的是在营养学上面哦，如果你常常一直在吃这种生的鸡蛋，会容易产生一件事情，就是容易掉头发。哦，真的。就是说，因为它里面生蛋里面它有一个营养成分叫抗生物素，所以它会影响到你这个生物素的吸收。所以当生物素影响的话，你有一直大量的在吃这种生鸡蛋的话，那你可能就容易掉头发。所以这个是男生比较在意的东西，对，所以基本上我们蛋建议就是尽量还是熟，尤其是比如说像蛋黄有一点不熟没关系，但是蛋白尽量还是要熟一点。蛋黄不熟没关系，蛋白一定要熟。蛋白一定要熟。那所以我常常因为我早餐很喜欢吃半熟的蛋，对，那。吃蛋怎么了？有没有分什么时机？其实你吃半熟蛋，第一个重点就是你的蛋一定要新鲜，第二个就是一定要洗干净。很多人他吃那种半熟蛋，然后拉肚子，他就会怪说是不是蛋没有煮熟。事实上呢，可能是因为我们的蛋壳外面这个地方有个所谓沙门氏杆菌，那它很容易就是因为你没有洗干净，然后经过接触打蛋这个过程里面可能去污染，那它会有轻则会产生食物中毒，就是拉肚子啊、恶心、呕吐啊。那有些人都会觉得说是不是我的蛋没有全熟，那事实上可能是你在刚开始料理的时候没洗干净，对。但是我们还是鼓励吃全熟蛋啊，因为相对它也比较健康营养。好，现在知道了 ，OK， 这个延宕了30年的蛋蜜汁谜，今天终于解开了。你们台子真的都没有吃过？没喝过哎，为什么？没有，那只是我要看以前的电影有看过。对呀，以前那种什么那种很五哥好像五哥你有演过。你在那个电影里面带女生去约会去那个没有？我在台湾灵异事件里面拿着一杯蛋蜜汁，怎么样？现在另一段发展怎么样？立刻把人贩抓出来，然后拿杯蛋蜜汁，同学们现在上课了，我要当老师。来，今晚擦干先不洗，擦干先不洗。好，我刚刚有加了一大匙的这个。素蚝油进去，我以为他说蛋蜜汁，素蚝油进来哦，然后加了白胡椒粉跟黑胡椒粉，是因为两个香气跟辣度，因为我在这边被你的香味已经勾引到不行不行，因为我刚才偷看到你又把那个葱末都放进去了，现在把葱末放进来，把葱末放进来之后你就慢慢把拌均匀就好，哦，那我这边不加酱油的原因就是。酱油它比较死咸，是盐巴也比较死咸，因为等一下你还有一个咖喱酱淋上去，所以你这边让它微微的有一个味道就好。来，这个饭已经弄好了，我就会
这就是做一些简餐啊，都会用造型的时候。对，这道菜其实有很多的饭料理哦，都在网络上很有名，都来自于哪边你知道吗？日本。日本。对，他们很会在这个食材上面去第一个做造型，然后做变化，或者是做一些惊艳感。哦，那其实像这个，其实他说说明白，他就是早期的咖喱饭，是咖喱蛋包饭。哦，他可是他会在去追求不同的一个变化性。再來就是这个很重要的这个，很重要啦，蛋饼师，失败率大约80%，80%有这么高？没有了。吴师傅的意思说，一般人失败率80%嘛，对。对，那我失败率是100%，我知道。那师傅，你现在做这个事情，失败率80%，会不会耽误我们的时间呢？不会啦，其实他为什么失败率高？因为他们不是吴秉辰，不，他不能等。不能等，对，好好好，你看蛋的熟成率是不是温度一上来之后它跑得很快？是，所以你再迟疑一下，可能你那个要留心的里面的半熟蛋，它可能已经熟了。好，那现在我们不要，那我今天是用最简单的方式，我们就刚这一颗，你看蛋壳很薄，很软，超级薄，这个就比较厚，你看，两个颜色你会发现到就会有点略差，一般在外面这个有很多的。撇布，可是我用过最好用就是你不要再去掺东西了。好，蛋都不要，有的要让蛋更嫩，它就在里面加牛奶，有的加太白粉水，那其实弄上去你干嘛去把一个好好的蛋加杂七杂八的东西进去？所以其实用最原始的方式，可是它一个技巧性就是你一定要把这个蛋打到非常的均匀。你的意思是要把空气打进去的意思吗？也不是，把蛋白跟蛋黄打得非常的均匀，还有里面是不是有一些蛋精？所以这时候你就尽量让它打顺一点点。那还有刚刚肖哥有讲到的，把空气打进去，你看我现在打是没有空气进去的。你拿起来这样子打才有，你看空气马上跑出来，打到这个蛋它的那个阻力变得很轻。就表示说它已经就是很，你看就很水了，是，有没有就很水了，都混在一起的感觉，对，就很水了。我这边先把这个酱处理好，因为等一下就要把它淋进去。好，哇，好期待那个画面哦！我光是看它那个炒饭，我就已经食指大动。我发现炒饭只要配上了肉跟葱，就很美味。对，然后有那个焦黄色的味道。它这一道菜为什么很多人喜欢的原因，就是你炒饭有的人在吃的时候会觉得，炒饭有点太干，可是很香，是没有一个湿润度。那它又多了一个咖喱酱的一个湿润度。我师傅讲到一个重点，就是润哦，有时候润的时候会带给你舌头跟你食道用很舒服的感觉。啊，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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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但是你没有喝过蛋蜜汁。我有点歧视你，因为早期有听过了，真的听过。嘉玲阿公公回来对吧？他就是不承认他有喝过。好，没关系，今天整个摄影棚只有我一个人喝过蛋米。对呀，对呀。我好荣幸。对啦，还有阿健老师有喝过。可以了吗？可以了吗？我这个再补一点点水。品牌不同，所以它的味道上也会不同，会有一点小小的差异哈。对，好期待那个流星，对啊，好期待哦。而且吴师傅刚刚讲过，失败率80%，所以等一下哦，什么时候该做下一个动作，大家看清楚，就不会失败率不会太高。好，那你如果真的失败了。你这一份你就给老公吃，那成功了给谁吃？给小朋友啊，又挖开小朋友就哇，失败了给先生吃哈，做成功了给小孩吃，这一点是今天我节目的一个重要性。所以今天只许你成功，不准失败，我们大家都要吃的。这边我会补一点点的素蚝油进去，那有一点点的香菇的香气，糖这边也是要补一些些。日本的是不是都会稍微甜一点点？日本更甜，比我们做的更甜。好，这个我就把关火。好的。好了，流心蛋。流心蛋。我比较建议你准备一个像这样的平底锅。比较平一点点。是。主要的原因就是你蛋进来之后，在这个面上面，它的半熟的的熟成率就会快，油的部分，你像这个一瓶盖进来，这样就够了。切记不能太多太多，这样就够了。太多的油会跑到蛋里面去，锅子会变白色。它为什么蓝色变白色了？对啊，
这就告诉你锅子热了。哇，它有这个行车记录显示器的意思，对啊，因为很多人不知道说锅子热了没？太神奇了吧！其实我们刚拿出来就是白色啊。所以你是吴秉承吗？你是。好，来把它抹均匀。它刚才真的从蓝色变白色啊。对。来，好神奇哦。然后就把它倒进来。厨神就是厨神，用的会比较特别一点。没有，这以后里面也可以用到啊。真的，我们一凡人买到吗？买得到。来，现在我的火就把它调成中火。好。调成中火，好。调成中火，你会比较好控一点，但你会放到这个。开始结颗粒，嗯，有哎，这个颗粒就是在告诉你它底下开始熟成了，所以你要拌，为了等一下画面要化开那个王美的惊艳的画面，你要拌，清理一下，对不对？这就是让你的里面的部分的熟成率快一点，要不停的拌，对，你可以往前面推，它不会粘啊，它完全不粘锅哎，往前面推，一点点油而已，好。推到这边来，哇，吴秉承好厉害哦！推到这边来，那这边来的时候，其实你就可以去晃动这个锅子。你为什么要捶自己？你是没有，你让蛋的部分去成型，是我来就可以了。我帮你，这样反不过来了。好，这边粘住。所以在这边的时候，先有一个造型吗？对，那有个造型再包上去。再包上去，再包上去，好紧张。我们为什么讲话那么小声呢？蛋他又听不见。好，这个放上去。咦？这包成部分，你就往这展开。展开部分你会发现它这个就开始往旁边。哦。来，我们的咖喱酱。现在淋上去了，在旁边。哇，看起来好好吃哦！流星蛋包饭。现在我手上拿的呢，就是大家万众期待的流星蛋包饭，而且它是王美的最爱。现在马上来品尝一下。真的。好吃哎，光吃饭那个咖喱。好有味道，蛋很嫩，超嫩的，入口即化，觉得它的蛋那个软嫩度刚刚好，因为很怕吃这种蛋就是咬起来很老，对，然后我觉得这个这道料理真的要学，家里如果有小朋友的话，或者要预防失智的话，其实是可以预防失智，对，因为其实在蛋黄里面啊，我们一直在讲说蛋黄一定要吃，因为蛋黄里面有卵磷脂其实可以帮助我们就是脑袋的这个神经发育很需要的营养素，所以其实我们建议就是尤其是像一些银发族啊，或是家里小朋友，其实一天1到2颗蛋其实是护脑很好的一个食物。